烟火兰州，有些味道是让人心里惦记，而有些味道是温暖的日常。今天我们暂别大餐，走进本地人的食堂与夜市，尝一尝兰州人日复一日离不开的日常。Hello， 大家好，我是钱军。其实兰州美食不止面与肉啊，今天我们就来揭开它的隐藏腹部。Let's go！ 穿过步行街的喧嚣，钻进街头的小巷，兰州的日常渐渐在眼前展开。咱们今天的第一站，这家包子店是本地人从早到晚的心头好。半笼牛肉包子，半笼牛肉韭菜的，再要一个粉汤。为了一口之念，这家店我总共来了2次。咱们就先从牛肉和牛肉韭菜的包子开始尝起。今天要2种馅儿，一个是牛肉的，还有牛肉韭菜的。哇，太香了！这里我还要了一个粉汤，这超香的油泼辣子一定要安排一下。哇，个头满，个头真大，它是那种暄软的感觉这个应该是牛肉韭菜的。皮薄馅儿，牛肉的醇香与韭菜的清香交织在一起，回味无穷。一定要蘸点这个，这个辣子油太香，不是很辣。粉汤跟新疆粉汤有点像，跟那丸子汤也有点像的味道，它胡椒粉味会比较重。这个包子太舒服了，这个应该是纯肉的，纯牛肉。哦，它在滴那个汁水，真香香。我真的是超爱这个牛肉包子，它皮薄馅足，热气腾腾的，一口咬下去，汤汁四溢，香气扑鼻。这碗牛肉粉汤真的是点对了，它汤鲜味纯，肉香与胡椒的辛辣交织在一起，喝下去浑身通透。韭菜呢？韭菜我感觉也是恰到好处，韭菜不老。哇，早晨来一个元气满满。话说第2次到这家店，我还点了胡萝卜馅的包子。红萝卜的融入使包子的口感更加的清爽，蘸些辣子醋啊，简直是一绝。这个胡辣汤的口感也是不错，但我个人感觉牛肉粉汤会更加的好喝。一顿扎实的早饭下肚，兰州的喧闹与繁忙也恰好彻底苏醒。沿着生活的脉搏向深处走去，我在中山桥不远处的街道深处找到了这家做美食客的小吃店。这哪个酿皮点的多一点呀？荞麦跟高蛋。来高蛋的吧，高蛋的，然后再来一个灰豆子吧。蛋怎么吃的？在这吃。拌一下啊，非常扎实的一口，非常扎实，流口水了。它这个酿皮软糯中带着那种劲道，是那种 Q 弹的感觉。然后味道上呢，是那种油泼辣子和那种芝麻酱混合起来那种味，不复杂，但是非常香啊，非常纯粹的那种香味。酿皮的精髓在于洗与蒸，面团经清水反复揉洗，分离出淀粉浆与面筋，加工调制后再上笼蒸至成型。这工艺赋予了它厚实、筋道且充满回弹的独特口感。将它用筷子夹起，Q 弹的酿皮挂满醇香的麻酱汁水，绝对是兰州人日常生活中的经典画面。灰豆子别忘了啊，我第1次喝这个灰豆子，一看有点像那种黑米粥的感觉。哇，甜到恰到好处啊，有点那种八宝粥的那种口感啊。但是还有那种浓郁的豆香，豆子非常绵软，哇，喝起来特别舒服。灰豆子是兰州传承了300余年的风物诗，它用麻色豌豆搭配红枣与食用碱，在砂锅中经数小时的慢熬，才成就这碗深邃的紫褐。而此刻豆与枣也早已化作了一腔沙糯绵密的香甜。酿皮的回香与灰豆子的甜糯还在口中盘旋，我的感官却已在渴望一次温柔的刷新。是时候去尝一尝那传说中的牛奶鸡蛋醪糟了。在兰州老街，我找到了从正宁路搬来的白胡子老爷。要一个牛奶鸡蛋醪糟，这个就是上过央视的那个，是不是？哦，牛奶鸡蛋醪糟，很早就听说这个牛奶鸡蛋醪糟。味道太鲜美了。我本来是一个不太喜欢喝牛奶，但是正选这个，这里面加了牛奶，我觉得我还是蛮喜欢喝的，甜度是刚刚好。刚我这边问老板我今天尝的这个是从正宁路搬过来的据说是非常老糙的那个。醪糟的这种酸甜混合着鸡蛋牛奶满满这么一大碗有种那种大漠西北的豪放与那种醪糟甜品细腻感结合的感觉是那种豪放与细腻结合，喝起来。在兰州，一碗地道的牛奶鸡蛋醪糟是一场风味的精准平衡。牛奶的温润是基调，醪糟的微酸是风骨。当鸡蛋液与热牛奶碰撞出黄白相间的画卷，各式果干坚果变成了点睛之笔。奶香与醪糟香交织，酸甜适中，如同一场在口中缓缓演奏出的温暖的交响。这碗温润的醪糟带来的饱足与暖意，一直陪我到了天黑。当夜幕降临，我避开了喧嚣的正宁路，深入更具本土气息的南关夜市。
这里的本地食客更多，烟火气十足。兰州有好几个夜市啊，上一次我来兰州去的是正宁路，这次我们到另一个夜市，听说本地人来的非常多。Let's go， 先吃个炒饭，垫垫肚子。哎，炒饭现在有吗？有3种，一种是自然肉炒米饭，一个是渣渣海蛎鸡，还有一个炒肉片。那就孜然肉炒米饭吧。听老板说他们是从西站搬过来的，这家开了20-30年的老字号炒饭店，猛火爆炒，火气冲天，真的是烟火气十足啊！谢谢。哇，简单浅尝一下这个炒饭啊，热气腾腾的，看着香不香？非常浓郁的那种孜然香味，我非常喜欢。肉别的也是蛮多的啊。哦，这个太适合我这个新疆胃了，这一碗下去太扎实。一份简单的孜然肉炒饭，味道却不简单。孜然味均匀地包裹着每一粒米，肉也给得豪爽，炒的是十足的西北风味儿，一口便知岁月沉淀的功力。不远处的明火烤肉店是夜市里活色生香的风景，小串羊肉在火上翻飞，而后辣子洒下，是整场烧烤的点睛之笔。它只负责激扬香气，却将辣的锋芒藏得妥帖。辣子烤肉，这个有点我在松潘吃那个牦牛肉串的感觉啊，小串的。哦，这个辣子是那种干香口感，微甜，带了一点淡淡的甜味儿。羊肉也非常不错，这个太过瘾了。我还蛮适应这种小串的烧烤，在新疆烤肉比较多的是那种大串的，这小串也有一番风味儿。感觉兰州比较多是这种明火烤肉。我应该这个烤肉羊肉不膻，唯有扎实的肉感与那撩人的烟火气在口中久久不能散去。炒饭与烤肉的扎实味即落味，顺道在夜市的老字号奶茶摊前停下，来一杯人气热奶茶。甜的喝的多还是咸的喝的？那就来个甜的吧。加个青稞藜麦吧，更好一点。哎，可以加个青稞藜麦。啊，对，热的。奶茶从古朴的奶茶壶中倾泻而出，热气腾腾，看得真是让人舒服啊！刚才吃那个炒饭烤肉太扎实了，我们喝个奶茶顺一下啊。老板说甜的点的比较多啊，那是甜奶茶。哦，这个味道我喜欢，有那种醇香感加那种甜甜的滋味在里面。里面加点青稞跟藜麦啊，那种香香的口感。来，干杯！这便是我心目中甜奶茶该有的样子，温润不燥，经典的甜蜜瞬间沁人心脾。而那份因品质而生的醇香，是工业化复制不来的，最终化作一口诚恳的甜，温润落进心底。这个味道我喜欢。从清晨的包子铺到深夜的烤肉摊，我仿佛跟着兰州人过了完整的一天。这些扎实落味的寻常滋味，没有大菜的排场，却共同编织成了兰州最坚韧的生活底色。而当面、肉、小吃的滋味都已收集齐全，是时候将它们拼成一幅完整的画卷了。下一站，寻味兰州最终章，让我们一同为这场寻味之旅落笔，尝试读懂兰州。3餐烟火，4方滋味。我是齐然君，咱们下期再会。